大家好，今天是6月12日，星期一。在低成交之下，股市还是反反复复这样子，当然指数还是抓着高台而不下。等一下我们再做一个分析，先看看那个指数。早段恒生指数先轻轻的高开51点到19440点，而直到下午3点左右，这个暂时还是今天的高位。在反复当中，今天指数曾经一度轻轻的仿佛低见19255点，等于说这分钟相对上个星期五来说，指数是回调134点，可是问题不大，因为指数还是稳守在10根20天线以上。从走势方面来看，一天指数还是能够稳守在10根20天线以上，等于说整个升势暂时来说还没有改变，而且再往下看的目标应该是250天线，大概在19590点左右水平。当然相对指数在19400来说相差只是200点而已，在以前只有主要蓝筹稍微轻轻的做好，指数已经可以攻破这个250天线。可是现在大家看到股市成交一直低迷，而且大部分在恒生指数成分股都是在整固而不前的，所以200点其实来说已经好像是很远很远的事情。直到目前为止，6月份暂时还是先低后高，指数还是从1号的低位18190点上升到9号的高位19463点，等于说这个月波幅还是有1273点。首先一个的高低位同时出现在七个交易天之内的机会是比较少，当然也试过，可是并不是常见的。还有1273点的波幅相对还是比较少，等于说只要指数一直能够稳守在20天线以上，基本上还是有机会再进一步往上寻找更高的指数。有一点我要做一个声明，我国师志跟国师志工作室并没有任何的投资的群组，要是大家在网上看到有我的照片，而且也希望大家加进去的群组，这个不是我的。要是任何人加进这个群组而出现一个投资的亏损的话，跟我国师志跟国师志工作室是没有任何的关系的，所以大家还是小心一点点。好了，再看看移动线方面，十天线现在大概在18940点左右，二十天线现在大概在19180点左右，等于说指数只要一直整固在19300的话，其实距离这个20根10天线还是比较远的，反而距离这个250天线还是比较近的。所以从走势方面来看，股市还是有进一步再往上推的，唯一的要说的就是成交方面真的不足够。就像上个星期三、上个星期四跟星期五股市都是上升，可是三天的成交平均来说也只有800多亿，等于说股市当然是抓着高台而不下，可是动力方面就一直看不到，所以变成来说大部分的投资者暂时还是偏向观望。当然只要蓝筹稍微轻轻做好，已经可以出现一个突破，可是问题就是说指数就算是能够升破250天线，在低成交之下我想也没有太大的往上看的憧憬，所以在看不明的时候尽量保留现金可能是最好的方法。好了，下午分析就说到这里，大家记得俾 like 留言订阅揿埋钟仔，仲买分享埋俾啲朋友，多谢。